我是燕西，我是你。今天你要做的是这个洗衣机，可以吃的洗衣机，不是那个整个洗衣机可以吃啊。那么依琳要打开，里面的东西有一个贴纸，然后这些用具，然后呢，里面呢免费附送一包粉我的剪刀，和这个剪刀。我们就开始喽！我帮你打开这个吧。我帮你打开啊。来，我去看。等一下，我可以粘这个吗？你开，你要开你不会吗？我粘这个。好难开呀！万一我拔断怎么办？不要。这是洗衣机的。等下，这是它的汤匙，是这个的。然后把它放进。这是它的什么？不知道。它的洗衣机上面的盖子。我有弄断吗？没有。这是什么？我也不知道。这个是。没有了。没有了，空空，只剩一小层。现在依琳在动作，那么我在准备粘这个路。没有。你没有，你粘，你兜这个，然后我粘。完了，现在呢，把它已经做好了。现在我要开始粘入这个 sticker 贴纸，我要粘一点点。眼睛。看，这边吗？哪是来着？那你粘眉毛吧。眼睫毛。怎么不能拿 ？OK， 现在我们已经斗好喽。当当当当，我们可以开了。我们呢，现在要打开这一包粉，然后倒入进去。这个就是洗衣粉的汤匙。然后倒进去。这样。现在呢，我要把水倒进这里。对。有吧？放水了吗？还没有。大概1汤匙。应该倒入2汤匙吧。3汤匙吗？随便。对，我们现在动起来，然后一直拉。好，帮你。等下哦，起泡泡了。所以，好期待。我们的这个洗衣机呢，已经起泡沫了。现在我们就开动喽。来，你先喝。要剪吗？要剪呢。剪。你要常喝。你拿这个。为什么？我们就开始喝了。你先喝吧。你们要一起喝。等一下。好喝吗？等一下。有点
全部味道。好喝看。热闹就是安全的。泡不好喝。好喝。你觉得它泡没有什么好吃？好像维他精。喝哦。关掉。还有一种，还有很多。那我们现在再泡。那你这个，什么？你别走，谢谢。一人一次吗？嗯。几汤匙？倒完去。不能装的水，不然它会黏黏的。倒了吗？可能都要完了。好多，没关系。啊，我们就倒多一点点的水。我要关脚喽。那边有一个按钮，一只脚一只脚。鸡，不能了。好了。哇！快点拿地球，泡出来。耶！有嘞。说。剪刀手布，开始先吃。哎呀，我的手。哦。剪刀石头布，剪刀石头布，耶！我先。哇。美味しい。好饿。加一剪刀石头布，剪刀石头布，耶！哎，不要玩哦！在这边走，剩下的给你喝吧，依琳姐姐。你要用我的泡盘呢？放在这里，太干了。你的手。好了，喝完了。接下来我们就用这个 test time。要洗洗吗？不用了。不要倒太多。太多那个呀。OK， 好了。就把再多一点啦。孟婆汤。OK， 好了。巫婆汤。应该不能了。没有，因为这个不是它的菜。因为这个呢是那个知意果汁的，刚才在 Angela NC 的那个频道呢，那里有播出。喂，这么凝固液啊！喂，凝固液。可以。如何？这个可以放进这边里面吗，小姐？哇！耶！我最喜欢的知意果汁来喽！洗衣机创造的知意果汁。那么我们一人一个，那我再做自己的一个。你要先等下吃，等下再吃，我要就是红色。你可以先吃，然后我自己做。还是你要等我吃也可以。我吃掉整个。
就是你妈妈那个小时候也可以吧，因为我还有东西。